我今天给大家录的是一期呢，我近期买的一些衣服的分享。然后，我不会全部的上身试穿，因为你们可以看一下，真的太多了。然后我就会重点的讲一下一些我比较喜欢的那个款式吧。然后现在不是很多地方天都已经变凉了吗？还有地方可能已经变冷了。然后我们这呢，其实还是很热的。我现在穿成这样呢，是在开着空调的房间里面给大家录的一期初秋的一个衣服的分享。我买的这些衣服我很多都还没有穿，我就只是先买了，因为我们现在福建还在穿短袖呢。我们现在话不多说，直接进入正题吧。我身上这一套呢，是大雷给我买的一个直男，不是1.72米的直女眼中的1.55米的妹子应该穿的衣服，就是有点绕口哈。然后这是他给我买的一套衣服，然后这是一个小西装，然后是这种墨绿色的，就是那种有点英伦风的那种感觉的嘛。然后里面呢是一件裙子，里面呢是一件这种裙子，整套呢就是一个非常那种有气质的那种少女的那种即视感吧。然后我自己配了一个这个帽子，因为蕾蕾一直说我的头很大，其实我的头不大，就是不知道为什么视频里面看起来我的头就是特别的大。除了这一套之外呢，他还给我买了一条这种紫色的小皮裙，这个颜色特别的好看，有没有？他是说让我用来搭配他给我买的这一件紫色的这个紫粉色的这个衬衫，但是我觉得可能搭不上吧，我会自己再找一个别的衣服搭，然后再拍给大家试试看。这一件衬衫呢也是他给我买的，然后质地非常的舒服的那种感觉，是那种属于比较柔软的那种衬衫。然后这个衬衫呢也是大雷给我买的，就是除了蕾蕾给我买的这一件衬衫呢，我自己还买了非常非常非常多的衬衫。这背后有一个这样子的那一个这种小背披的这一种风格的那一种，然后它的长度呢是还蛮长的，可以当裙子穿的那一种。然后这个颜色我很喜欢，是那种黄色嘛，然后是属于这种宽松，比较宽松的这种风格的。但是我觉得秋天的话，你可以穿那个短裤，膝盖不会觉得太冷的话，我觉得你里面穿一件短裤，然后再穿一件这个的话，我就觉得特别的好看，就非常的时髦的感觉。如果你怕冷的话，你里面配一条那种打底裤，紧身的打底裤或者是普通的牛仔裤也挺好看的。然后这种款式我觉得大家可以去试一下，特别是我们这种小个子女生，我就觉得你们可以去试一下。这两件衬衫呢就是风格比较相似的，有一点点军工装的那种风格那种衬衫吧。然后你们也看到吊牌都没有拆，因为我最近真的没有机会穿到它们，但是我都已经买了，因为我看到有好看的那种衣服我就会忍不住先买。然后这一件呢也非常的休闲，然后这个黄色也特别好看，我觉得这种风格的衬衫就非常的百搭，就你里面穿短袖、穿背心或者是穿一些长袖的 T 恤都可以。然后说的这一件呢，就是我在视频里面穿过的，它是属于那种比较凉快的那种质地的吧，然后价格也不是很贵，然后是稍微有一点点复古风格的那种感觉的。我觉得这件的话呢，我觉得就是那种，就比如说现在这个季节你单穿可以，然后你外面再披一件外套也是可以的，我觉得就还蛮百搭的，而且它料子也非常的凉快舒服。就我在福建的话，这个季节穿它你也不会觉得特别的热或者怎么样。那像这一些的话，我现在穿的话就会觉得它特别的热，所以我暂时都还没有穿上它们。然后还有一件呢，也是这种类似丝绸质地的这一种的，然后它图案上面是这种花的，我是在那个有一家店叫即兴给风，然后那家店买的。然后这家店的话，我一直在它这边已经买过好几次衣服了，就是大家这家店应该也蛮出名的吧，我觉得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就是它这边是稍微有一点点那种泡泡袖的设计，如果说你的肩膀是属于比较多肉的那一种，我觉得可能不是很适合，因为我穿它我也觉得自己有点魁梧的感觉。因为最近疏于锻炼，每天都在做面包。除了衬衫之外呢，我还买了两件卫衣，一件呢是这一种假两件式的这种灰色的，它穿在身上看起来效果还蛮好的，就是你这样单看觉得它不怎么样，但穿起来我觉得还不错。然后配一条牛仔裤，就是配一条那一种直筒的牛仔裤就可以了，你要配收口的也可以。然后还有一件是这一种，也是那种这个帽子呢它是可以拆掉的那一种，然后我是喜欢它这个颜色，我觉得这个颜色特别的穿起来特别的有元气感，然后我就买了这两件卫衣。我最近一直在克制自己买衣服的那种冲动，因为现在这个季节你买了秋款你根本穿不上好吗，我就买了，然后一直没有机会穿。就除了蕾蕾给我买那条短裙之外呢，我自己还买了一条这种格子这种短裙，我觉得这个短裙还蛮好看，然后价格也不是很贵。还买了一件这种内搭的那个背心，我现在穿着这一个，然后讲这一些我自己都觉得特别搞笑。然后呢还买了一条这种黑色的裤子，它其实还蛮显腿长的，因为它下面是这一种直筒的设计嘛，然后又是比较高腰的，就还蛮显腿长，真的是才40几块钱，哎，我觉得大家可以去买，店铺我放在下面给大家。
那以上这一期呢，就是我近期买到的一些衣服的分享了，希望对大家有帮助。有一些店铺有链接的，我会放在下面给大家，然后有一些是我自己在实体店买的，我就没办法一一放给大家看啦。就是我就想说，像我们这种身高在1.6米以下的，就1.55米左右的这种妹子呢，你们可以尝试一些这样的风格，然后价格都不是特别的贵。然后我的体重呢，最近没有运动，然后每天都在吃面包吃甜食，但是意外的我的体重没怎么变，还是维持在94斤左右，然后就是肉会松了一些，然后腿围呢，大腿应该是50以内吧，我没有具体去量，因为最近真的太忙了。然后小腿围的话是32、33那样子，我小腿是有点粗壮的那一种。然后这就是我一些身高体重的。